好，镜头转回国内来关心，明天就要在台北大巨蛋登场的独卖巨人90周年来台交流纪念赛当中，巨人这支高人气球队呢当中的夜王之称的高人气球星坂本勇人，当然也是大家关注的对象。此外，还有互相跟冈本更是必看的投打组合，球评更点名互相具我王牌的架势，也看看台湾打者能不能快速突破他的投球。独卖巨人军90周年纪念台湾世合即将登场，日职豪门由新任监督阿部胜之助率领全一军阵容访台，包括台湾球迷熟悉的帅哥球星坂本勇人、王牌投手菅野智之、第89代四番重炮冈本和真，以及经典赛国手连两年缴出12胜的新 ACE 互相响征，是粉丝不能错过的四大球星。以前巨人队来台湾的成员几乎都是二军为主，然后穿插几个一军选手，那这一次算是巨人队第一次以全一军的方式来远征台湾，像说坂本勇人，今年开始他要正式转三垒，那也是为他这个三垒的新的守备位置去调整。那两场先发投手菅野智之跟互相响征，不用说，应该就是开幕战先发投手的人选。这几年其实都一直是国家队的常客。那当然他的指名顺位其实不算很前面，但是他的表现其实已经有点超越他的指名顺位。那另外一个选手菅野智之也大家相当耳熟能详的一个大投手，那他去年这几年表现有一点不是很理想，而且其实这几年其实他每年的投球数都相当的大，身上也会累积一些大大小小的伤势。那今年整体春训看起来状况都还算不错，利用这个海外赛还有接下来春训的时间能够好好的调整。而且重点是这几年巨人队几乎都是 B 级球队，就是连季后赛的资格都没有。那今年又是阿部胜之助的第一年，那我想阿部也会希望说利用今年能够打出一个成绩。除了前新人王大士和资深球星外野手玩家号受伤，巨人这次来台阵容诚意十足。看原相过招巨人之余，也可以从内容来观察版本游击大关转往三垒的适应，以及三度央联全垒打王冈本长打火力输出、投手群的调整卡位等等，不只是台北赛的看点，更是巨人迷等待日职新球季开打同步关心的焦点话题。YT 台梁玉宏、华君采访报道。独卖巨人成军90周年的台湾交流赛在这个周末就要登场了。那巨人队的成员们在周四抵达台湾之后呢，周五开始展开团队训练，希望能够更加熟悉台北大巨蛋的场地。まずこういうね90周年とこのドームの完成同時にできることをねすごくありがたく思いますし、楽しみにもしておりましたので、今後もね今もうなくなっちゃいましたけど、アジアシリーズだったりとか、そういうのがまたね、近い将来、復活するように、そのね、先駆けとして、この試合が、うまくいくことをね、僕は願ってます。そうですね、もちろん綺麗なのはそうなんですけど、人工芝が思ったより柔らかいですし、でマウンドもちょっと高めに設定しているので、ピッチャーからするとすごい投げやすいですし、打球も死ぬんで、なんていうんですかね。ゴロヒットがちょっと少ないんじゃないかなっていうのは僕の印象です。教练团积极掌握场地状况，提点选手该注意的细节。独卖巨人军在训练氛围上相当不错，而除了阿部跟山内两位教练在选手时期来过台湾比赛，巨人阵中有来台经验的，还有资深王牌投手菅野智之跟明星内野手坂本勇人，两人各自分享这回造访的感想。台湾は2回目です。いや、たくさん高層マンションが建ってるのがあって、9年前なんですけど来たのが、その時に比べたら。たくさんマンションが建ってるなって思いますし、台湾代表だとみんなこう楽天の選手が多かったなって、昔のラミーゴですよね。そうですね。すごくいい選手がたくさんいるなっていう印象なので、対戦するのすごい楽しみです。ね、いつも台湾来た時に応援にすごく感動して、すごく、ね、なんか楽しい雰囲気で野球やらせてもらえるんで、明日もねその応援すごく楽しみにしてるんで。ジャイアンツを応援してくれる人は少ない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けど、応援を楽しみながらプレーしたいなと思います。目前巨人教练团暂时不透露周六的先发打序，唯二确定的是冈本和真跟坂本勇人将分别担纲一三垒重责大任。其中同时身兼队长的主炮冈本，先前就喊出要打出日本球员在大巨蛋首轰的宣言，在经过练打熟悉场地后，是更加充满决心。あの頃よりは成長してると思いますし。
まあ、いいプレーをして喜んでもらえるように頑張りたいなと思います。いや、まあ、はい、打てるように頑張りたいなと思います。同时，冈本也提到，90周年的纪念交流赛对自己而言意义非凡，代表承载了过去无数优秀神败所传承下的精神。虽然这两场球只是交流性质，但还是期许自己跟其他正中的年轻球员可以用好表现来致敬前辈。未来体育台梁维义、陈维化采访报道。独卖巨人成军九十周年，来台湾进行纪念交流赛。周六首战的对手正是同为超人气球队的中信兄弟。巨人军推出新一代王牌，互相强征挂帅先发。而他早在周五刚抵台时，一下飞机就来到台北大巨蛋练头，相当重视这场赛事。そうですね。一試合目投げるので、練習はついてからしようとは思ってましたし、このね、台湾のドームがどんな感じなのかっていうのを。早めに知りたかったっていうのがあったので、先に練習に来ました。そうですね。すごいスイングもパワフルでしたし、勝負ではね、すごい勝負強いバッターだなと思ってたんで、台湾の選手がね、どんなバッティングをするのかっていうのはすごい楽しみにしてきたので、明日対戦がすごい楽しみです。互相是去年经典赛日本队的冠军成员之一，刁钻的直插球、惊雷角度，连兄弟投手教练王建民都给予肯定。打者群们也相当期待能有挑战他的机会。其实这种投手是也蛮难得的，因为对台湾选手来讲，根本就是完全没有看过一种投手，那对我们的打击来讲也应该是。要去很快去适应这种头发。影片已经看了，希望明天有一个很精彩的对决。那我个人也很期待，因为他也有入选那个 WBC 的国手，所以实力一定是非常好。那我也很期许自己可以从他手中敲出安打。看他的直叉球还是变速球都很好啊，然后直球也非常快，一定要在。打席中把握住机会。至于兄弟阵营，则推出洋投克迪先发。总教练平野惠一表示，跟例行赛开季的布局有所关联。理由は大事なのはね、シーズンなんで、シーズンを逆算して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みんな投げたいと思いますけどね。その辺はシーズンを大事にしてもらって、我慢してもらってます。可以感觉得出来，虽然只是一场交流赛，但不管是中信兄弟还是独卖巨人，这两支球队都准备得非常认真。那就看周六呢，这两支人气球队可以擦出怎样的火花。以上是未来体育台梁维义、陈文化采访报道。万众瞩目，2024独卖巨人九十周年纪念台湾市合即将点燃战火，乐天桃园、中信兄弟以及独卖巨人将在大巨蛋正面交锋。而在赛前记者会上，三支球队也正式公布了3月2号以及3月3号先发投手的对战组合，将由互相强征对上拥有大联盟经验的兄弟洋投克迪。接着3号的比赛，巨人将派出菅野智之交手乐天桃园威能帝。而三支球队都摩拳擦掌、蓄势待发。巨人军总教练阿部慎之助更喊话：“球队最好的都来了。”監督としてこういう国際大会にですね、参加できること、とてもワクワクしております。今回連れてきたメンバーは、春のキャンプから、ずっと一軍にいる、メンバー。全員連れてきました。独卖巨人军来势汹汹，作为地主代表的兄弟跟乐天也同样气势高昂，期待能在周末外界高度关注的交流赛中拿出好表现，并且从中学习。而对于中信兄弟队长王威成而言，生涯首度踏上大巨蛋，就要交手日本职棒历史悠久的强权巨人，赛前是难掩兴奋之情，但同时也有些小小遗憾，那就是原先要参赛的巨人终结者翁田大志。后续因为春训期间腿部伤势困扰而缺席了这次交流机会，但兄弟队长发挥暖男本色，赛前关心大事的身体健康，而他也获得了相当暖心的回应。我在昨天有传讯息，透过网络，然后传讯息给大事选手说，希望他可以赶快把伤养好，然后面对他的球技。对，那他也有回复我，然后就蛮开心的，说他希望。他可以用更好的身体啊，然后更好的舞台，然后在国际赛场上面可以对决。
两人相约未来再战，毕竟以后有的是机会。而除了王威成和冈本和真，同样出席的林立也斗志十足，要赢下比赛的同时，更要把握机会学习日本的细腻野球。究竟最后来自台日三支球队交手后的结果会是如何？等到二号独卖巨人台日交流赛开打后就会知道。 YTV 台采访报道。